大家好，欢迎回到我们的每周360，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有什么新闻吧。第一则新闻就是尼桑奥美拉的小改款即将登陆泰国，我国预计会在今年年尾或者是明年年初引进。其实奥美拉在这个北美市场叫做 Versala， 它在那边的销量是非常的好的，尤其是墨西哥，它是同级车款的销售冠军，一年可以卖50,000辆。不过在当地呢，他们的配备是比较丰富，而且它搭载的是 1.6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至于在东南亚市场呢，则是因为泰国 EcoCar 的法规，所以它改搭了一具 1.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表现是 100PS， 大概是 98HP 左右，峰值扭力表现152Nm，主打节能减碳。其实这款车外观设计还不错，所以在发布之前呢，它的呼声非常高，只是最近你会发现到它的这个销量可能比较惨淡一点点啦。至于在泰国部分呢，其实已经有当地的媒体捕捉到这个小改款的奥美拉正在进行测试，小改款的颜值呢升级了不少，尤其是它的水箱护罩采用了镀铬材质之后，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大气，我愿意将它称之为 V segment 中最好看的那一款。但是呢，引擎的部分因为泰国 EcoCar 法规，应该还是会采用这原本的 1.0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本地版当然也是会沿用这个配置。根据泰国媒体的消息呢，这个小奥美拉的小改款会在4月于当地市场发布，所以我相信马来西亚呢最快会在今年的年尾或者在2024年的年初就看到。你觉得这个小改款的奥美拉有什么特别点吗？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第二则新闻，同样的也是泰国媒体的爆料，东南亚版的 Yaris Cross 呢即将登场，而且会搭载全新的 1.5 公升 eSmart Hybrid 引擎。其实关于这个 Yaris Cross 的消息，我们之前已经说过了很多次，它跟这个欧洲还有日本版本的 Yaris Cross 不一样，是专门为了东南亚市场打造，采用 DNGA GAB 的平台，会有比较高的离地高度，另外它的车身设计也会比较偏向 Vios 的设计。除此之外呢，印尼媒体之前也有消息指出，这个 Yaris Cross 发布之后呢，会取代这个 Toyota Rush 的地位，所以这款车可能会提供7人座的车型，但是目前关于这款车的详情并没有公布太多，所以我们只能够靠推测。可是呢，最近这个泰国媒体呢，他们基本上就肯定了这款车会在今年的6月份发布，而且会有两种引擎配置，分别是 1.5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也就是现在 Vios 采用的那具引擎啦。另外呢，它有一个全新的配置，也就是 1.5 公升的这个 eSmart Hybrid 引擎。如果根据之前的这个规律看呢，这具引擎也会跟这个 Honda City RS 一样，采用的是 REEV 的设计，也就是说这个汽油引擎负责发电，驱动是靠这个电动机，所以它驾驶起来的感受会非常接近这个电动车，而且加速很出色，油耗会很低。只是目前 Toyota 并没有相关的新引擎啦，所以我们会期待这具引擎会跟这个 Yaris Cross 一起首发。还有一点就是，之前我们获得了一些网民的爆料，他们受邀参加了 Prodo 新产品 Model Q 的这个市场调研。在这个市场调研中呢，Prodo 就表示会有一款 B segment 的 SUV 发布，代号叫做 Model Q 或者是 D66B， 所以我们看好这款车其实就是东南亚的 Yaris Cross， 售价预计会从73,000块起跳。你觉得这款车是不是很值得期待嘞？第三则新闻就是2023年的 Prodo Asia 在 ASEAN NCAP 获得了4星的成绩。我相信你听到这里，你就要开始吐槽，为什么上一代车型是4星，这一代还是4星？不过要告诉大家是，其实上一代车型跟这一代车型的测试标准完全不一样，新一代的测试标准更严苛。也就是讲，上一代的阿迪亚虽然在当时测试4星，现在来测试的话，可能只有2星或者是3星。所以可以肯定的是，全新一代阿迪亚安全性会比起上一代更好。至于为什么它没有5星，这是因为它的 ADAS， 也就是它的 ASS 3.0 功能上面有一点点缺失。如果它的 ASS 3.0 跟 Activa 顶级版或者 Myvi 顶级版一样的话，那么它就可以获得5星升级。可是现在已经要卖50,000块了，如果它给你完整的 ASS 3.0， 它要卖到钱。关于这款车的更多详情，明天在发布的时候我们会带大家去看，因为我们已经率先试驾率先体验了这款车，所以记得留守我们的频道，而且是明天早上哦，发布之后我们就会有影片啦。第四则新闻就是全新的 Toyota Innova Genesis 在印尼进行了这个实际的0-100测试，0-100只需要 9.3 秒。如果你开过第一代或者是第二代的 Innova， 你会觉得它的空间很大，但是它的动力表现真的是不行，而且油耗很高。所以在新一代的车款呢，它变成了前轮驱动，而且采用了全新的 Dynamic Force Engine， 而且还有混合动力的版本，那么油耗肯定是降低的。加速表现怎么样？最近呢，印尼的媒体就进行了这两款车的实际测试。在自然进气版本的部分呢，它的0-100加速为10.8秒，感觉还不错，对不对？
混合动力版本加速更快。以一辆 MPV 来讲，混合动力的 Innova Zenix 它的0-100加速只需要 9.3 秒，比起很多所谓的运动化车款还要快，所以是不是很惊人呢？大家应该很期待这款车，据说呢，这款车也会在今年登陆马来西亚市场啦。因为之前在一项活动上面，原厂的高层就有暗示，今年还会有款全新的混合动力车款引进本地市场。不过应该不会是 Vios Hybrid 啦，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 Innova Zenix 可能性比较高，所以大家期待一下，有消息我们也会第一时间为大家送上。最后一则新闻，同样的还是跟 Toyota 有关，还是的泰国媒体爆料。目前东南亚版本的 Corolla Cross 呢，只有两种引擎可以选择，分别是 1.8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还有 1.8 公升的这个混合动力引擎。但是在欧美或者是澳洲市场呢，他们已经有别的引擎选项，就包括了这个 2.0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还有 2.0 公升的混合动力引擎，都是 Dynamic Force 家族，跟我们刚刚讲到 Innova 用的引擎是一样的。根据泰国媒体 Headline Mate 的消息呢，在2023年年末，泰国市场的小改款 Corolla Cross 就会换上这个 2.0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动力很强，它的最大马力表现达到了 169 HP， 峰值扭力表现203 Nm， 而且它匹配的是这个 Direct Shift 的 CVT 变速箱，拥有起步齿轮，加速表现肯定会比起现在的车型更出色。老实话，现在的引擎呢，中规中矩啦，就是普通代步用是足够的，但是当你真的需要 performance 的时候，它的 performance 还是比较差一点点的。所以更换这个全新的 2.0 公升引擎，我觉得会是一个很好的进步。至于混合动力引擎方面呢，则是没有太多的消息，但是预计这个 1.8 公升的混合动力引擎还是会一样，但是更换全新的电机，也就是第五代的 Toyota Hybrid System，它的最大马力表现会提升到 138 HP。 然后根据这个欧洲的消息呢，搭载这具引擎的 CHR 呢，0-100加速只需要 9.8 秒，放在车重差不多的 Corolla Cross 上面呢，我相信应该会在10秒里面，性能同样的让人期待，而且重点是会有比较低的油耗，所以大家有没有期待呢？不过如果引进马来西亚市场，应该是2024年的事情了。好啦，这一期就是我们的每周360的内容啦。如果大家看完了影片还想看别的东西，记得按 like 然后 subscribe 一下，因为明天我们会有 Produ Asia 的新车介绍，还有车型分析，大家千万不要错过。我们下一次的节目再见，拜拜。